大家好，我是老莫。今天咱们分享一下摘劲儿和擀皮儿的基本手法和技巧。画面中这块面是咱们提前准备好的。其实咱们要想把剂子、面皮儿都做得好一些，前期揉面一定要揉紧实，让这个面筋呢充分的出来，起到作用，做出来的东西呢才能筋道。再有就是搓条的时候，一定要搓的粗细一致，这样你下出来的剂子大小才能一样。不然忽大忽小，那个就很正常。先看一下第一个手法，咱们下劲儿之前，先用手按平，让这个剂子有一个平面，咱们后期用手按的时候才能按圆。摘劲儿的手法，咱们把它固定在虎口这个位置，也可以放在食指的第一关节这个地方，只要能够把这个面挡住，就是这个位置，只要把它挡住，下面有一个切面就可以。另外，咱们左手的拇指就是测定剂子大小的一个工具，控制大小只需摆动拇指的方向就 OK。 另外，摘剂子的时候，这个力度呢是一个瞬间发力，千万不要慢吞吞的，那样就很容易把面拉长，下出来的剂子呢也不好。左手向下的时候，另外一个手呢斜着向上，有一个提的力量，两股力量交错，它自然就会断得比较平面。这就是第一个下剂子的方式，大家多练一定能够掌握。然后第二种方式呢，适合咱们做油酥饼，比如说把油酥卷起来之后，咱们需要下剂子，像这样捏扁，然后揪下来。面用的比较软的时候，也可以用这种方式直接摘下来，这个大小也非常好控制。之所以这样下呢，是因为那种剂子呢，咱们不需要把它弄圆，直接像这样平着就可以擀开。所以呢，像这样摘长的最为合适，也最方便。这是第二种手法，也简单。第三个摘劲儿的手法是，当面团比较粗的时候，我们还是一样，拿在右手的虎口位置，轻轻的挤一下，像这样，然后再同样的力量摘下来，这样就特别好控制它的大小，而且摘的力量呢也非常小。这种摘劲儿方式就适合咱们做圆馒头，或者是要做大饼的时候分劲儿，也可以用这种方式。第四种是用的比较多的，咱们在家里面都会用，咱们用刀切，切的时候呢要换面，咱们切一刀，然后转一圈再切一刀。其实这样切主要是把它压扁的，再给它压回来，这样后期咱们按扁的时候很容易弄圆。如果是切的时候一直这样长条切下去就很扁，咱们做出来的剂子呢就奇形怪状。摘劲儿完成之后，咱们下面呢按之前有一个轻微的搓圆的动作，像这样给它搓一下，然后用拇指后面这块肌肉轻轻压扁，大家可以看到压出来呢也是非常圆的，这样你擀面皮的时候它就会比较圆。不管是大包子也好，或者是其他剂子也好，都可以用这种方式。摘剂子的方式也就这几种，在家里面基本就够用。接下来呢是擀面皮儿，咱们擀面皮呢也是，当你按的比较圆的时候，擀皮就肯定会比较圆。擀皮之前撒上一点干粉，这样它比较滑。单手擀面皮其实也很容易，咱们另一只手把擀面杖拿住，用手掌的后半部分转，另一只手捏住剂子的边缘，咱们往前走一下，这个剂子转一下，也就是说哪里没有擀到的地方，咱们就转到哪里去给它擀。这样3、4下，这一张面皮就擀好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咱们开始按的那个胚子有多圆，擀好之后呢，它的状态就不会差太多，基本也是圆的。大家再仔细看一下这个运行轨迹，咱们轻压，剂子拿出来转一下，再压，然后再抽出来，再压，也就是把每一个扣的地方都转到这个擀面杖下面去给它压一下，这样才能保证擀好的面皮厚度是一致的。其实这个呢没有什么太大的技巧，还是要多练才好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咱们擀好的面皮厚度基本一致，这样你做出来的东西自然口感会更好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几个面皮呢基本都差不多。其实这些方面呢都是一些基础的手法，咱们只要多练一定能够掌握，但是要特别注意，一定要从大到小去摘剂子，这样才能更快的掌握手法。好了，咱们今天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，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和观看，喜欢的朋友呢也别忘了帮忙点一个关注，点一个赞，下期再见。